在中国古装剧中，红色古装戏服是很多女星穿搭的服饰，在电视剧经常出现。红色是中国最喜庆的颜色，红色的外衣置身人群中，就如同万绿丛中一点红，格外引人侧目。杨幂红色戏服造型，杨幂一身红色透视连衣长裙，腰间的腰带绣出细小蛮腰，凸显傲人上围，给人胸部以下都是腿的错觉，隐约可见的透视，有让人无限遐想。